哇，身材好好啊！白富美，我们追击一下。光一倍，哎，Hello，小姐姐，可以采访你一下吗？你们是干什么的啊？这是你的车吗？有什么事吗？哦，我们是一个街头配对的。哦，你是单身吗？我是啊。是单身啊。哦，就我们刚刚在街头看到了一个非常帅气的小哥，就街头找的能好看吗？小可打以，听出没来，问题，没问题。在这边等我们一下，可以吗？别跑，忘记说了，这个男生就是离我们现在有点远。这样啊，那要不坐我的车走吧？可以吗？可以啊。我这群孩子也可以一起去是吗？没事，人也不多，都可以。可以，真的可以吗？哇，你一起来吧。怎么样？你也是第一次坐吗？我觉得自我介绍可能会很尬，我还没有准备好，第一次见面多多少少。小姐姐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是做什么的呀？哦，我自己创业开公司的。你会喜欢年纪比你小的男生吗？我觉得也不是不可以接受，因为年纪小的男孩子都很阳光、很青春。给你看照片那个男生，你有没有一点点看对眼的感觉？啊，不然你们怎么在我的车上？他长得那么帅，为什么找不到女朋友啊？我怎么也找不到男朋友？我也很迷惑啊。我们好像到了。啊，就到了吗？老李，咱们找个地方停一下吧。行，50米吗？疯狂偷瞄，但是头不能动。我差不多只能带到这里了啊！他到底在哪里啊？你们太坏了！哎，是不是那个？那怎么可能？哎，是不是那个？啊，你好，羞涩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叫阿瑞娜，我叫贺正元。哎，我就感觉你很可爱，你多大呀？多大？19岁。19岁？不是吧？怎么？19岁怎么了？没事，问题不大。我就喜欢小奶狗。那你猜我多大？女孩子嘛，就。18岁，优秀优秀，哎，你是做什么工作啊？给小孩子上课的。我睡不着的时候，我可不可以请你给我讲故事啊？那看讲什么故事了，怕讲完你更睡不着了。你不对劲。那你平时喜欢什么啊？平常喜欢打篮球。我就喜欢的很多啊，我喜欢会打篮球的男孩子，穿黑色颜色衣服的男孩子，戴金属项链的男孩子。我还你报身份证号得了，来，身份证给你，你念吧。弟弟，你还 hold 得住姐姐的这个攻势吗？已经到临界了。有没有沦陷啊？破防吗？破防了也不能告诉你。好腼腆啊。对对方的第一印象怎么样？谁先来？长得很帅，真的很帅，干干净净的。就姐姐就是把控权强，我拿捏了，拿捏了。哎，你们身边有没有单身的朋友啊？有啊，有啊。那你让他们下载暖聊啊，暖聊是个超大的同城交友平台，在暖聊脱单的话，平均3天就可以线下见面的。这就植入了。广告吗？这是什么？红包要给我吗？对，2选1，你抽一个。好呀，先帮你保管一下。你愿意带我一起去吗？冲！别害羞，快来。你们就是在寻我们开心。你刚刚不要这么害羞的呀。